公元前201年，刘邦打败项羽，建立西汉王朝之后，为了国家统一大业，他征尘未洗，又开始了诛灭异姓王之战。此刻他在平复了燕王臧荼的反叛后，正率领着胜利之师凯旋而归。都是立过大功的，每个人都斩杀过叛军几十个头颅，他们就是我们大汉的英雄，是你们父皇为你们钦定的陪你们的试炼。试炼？都伤成这样了还不一碰就你试试。你怎么了？左丞相和禁卫军统领迢迢千里来访，快请。哎，还是不要叫左丞相吧，听不惯啊，还是叫大将军吧。啊，还是叫左丞相好。不知左丞相到敝府有何贵干？这个楚王，别见怪，我们是奉旨行事。哎，楚王啊，我们是奉旨缉拿逃犯钟离牧，冒犯了楚王，楚王别见怪啊。我想楚王是深明大义的，不会辜负陛下包庇项羽的死党吧？楚王，我们重任在身，那就告辞了。不送。两位爱卿平身。谢陛下。哈哈哈！樊哙，朕没白封你为左丞相，会用脑子想事了？韩信府你能进得去吗？哼。就是让你们进了韩信府，那韩信能让你搜吗？钟离牧跟韩信可是生死兄弟啊。众爱卿如何看待此事啊？钟离兄信不过我。不，刘邦深知你我兄弟的情分，我跑到这儿来肯定要给你带来麻烦。如果你怕受牵连，就取了我项上人头去献给刘邦。你看我韩信是这等小人吗？放心，你就踏踏实实在我这里住。
来，陛下一再下诏捉拿项羽余孽，如今钟离莫藏匿楚国，韩信他竟不缴不报。自大汉建立，他韩信从齐国来到楚国，就一直谎称自己的身体有疾，不朝贺，也不派使臣，这岂不是有了谋反之心？与其他反，不如陛下讨之，请陛下下诏，大军立即转到，挥师楚国。关将军，臣在，你可有话要说？微臣完全赞同周老将军所言，请陛下派兵吧。嗯，曲逆侯，臣在。你说，韩信，他知道朕在生他的气吗？应该知道吧。朕问你，韩信兵强，还是朝廷兵强？这个，朕再问你，韩信用兵，智谋如何？韩信神机妙算，用兵如神，无人不知啊。嗯，既然如此，那强讨不如智取。哼，何况直到今天，韩信并未谋反，朕可以移师陈县，去云梦泽狩猎，打个大猎物。夏侯婴，臣在。着你速回长安，将朕的车辇、黄袍、皇冠一并送来。遵旨。信兄可识此物？这不是楚霸王，昔日的楚汉地形图吗？刘邦正想要这张图，原来在你的手里啊。不错，昔日楚汉各霸一方，平分天下。可惜啊，霸王时运不济，被那刘邦小儿逼得自刎于乌江。我现在就将此图献给当今的霸王。信兄，此图与我无用。你，我这楚王不是那项羽的楚霸王。刘邦来云梦泽狩猎了。你以为他真是来狩猎的？他是冲你来的。冲我来？吾皇万岁万万岁。朕的子民们，你们快快平身吧。谢陛下。谢陛下。哎，不是说不许？陛下，这都是我们老百姓的一点心意，请陛下接受。我们，礼轻义重。哎，你堂堂县令，这腿怎么了？回陛下，这条腿是跟楚军打仗时受了伤，残了。那你的腿又怎么了？回陛下，我这两条腿跟吴县令的一样，也是在跟楚军打仗的时候受了伤，给锯掉了。自古得天下者最忌讳功高盖主，而你韩信，论谋略，论用兵，论战绩，样样都在他刘邦之上，普天之下都在传曰，汉得天下皆韩信之功也。不用说刘邦，就换作你，你能不一句提防欲除之而后快吗？这就是刘邦以你不安其羽为名，撤你齐王而迁楚的真正原因。自齐至楚，虽然都是王，可你的兵权财权已经被释除了大半了。这只是刘邦的第一步，
那么第二步，第三步，乃以钟离兄之见，该怎么办？与其如此苟且，不如起兵反刘。现在你楚国有精兵八万，他来狩猎只有一万人吗？你我联手，不愁拿不下长安。现在正是你君临天下的大好时机呀，信兄。有钟离兄此话足矣。想当年，你我在项羽军中，情同手足，甘苦与共。我不管背上什么罪名，我都将与兄同在。哎，连年战乱，让乡亲们受苦了。所以朕要打秦二世，要打楚霸王。如今我们虽然得了天下，建立了大汉，但是朕出来狩猎，都找不到四匹纯一色的马。朕知道你们就更苦了，所以朕今日带来最好的黍种分发给你们，希望你们勤劳耕种，早些过上好日子。谢陛下。谢陛下。可汉王也是个重才重义之人，想当年霸王项羽对我从不正眼相看，可汉王刘邦却是金坛败将，让我一个无名小卒从此名扬天下，成为统帅千军万马的大将军。此恩此义，我韩信不能背弃。我想，如果我救你的事情败了，我若赤胆相求，陛下也不可能不网开一面。信兄，你可别忘了他还有另外一面呢，那就是以狐猜忌，视权如命。你刚刚离开齐国，他就封了他外父的儿子刘肥为齐王，现在又以游猎为名来到陈县，这难道不是冲你来的吗？这陈县你不去不行，可你要是去了怎么样？他定会将你擒拿定罪，昭告天下。你是说，与其如此，不如现在我们就发兵陈县。要爱民如子啊，我大汉缺的就是人。陛下，临时行宫已经准备妥当了。韩信来了没有？他离这里是最近的。臣以为不挨到最后他是不会来的。县，我韩信就是千秋万代也洗不清背信弃义的罪名。汉皇若置我于死地，那他也逃脱不了你江山初定就杀戮功臣而遭后人的唾骂。信兄，我话已说尽，不要再自欺欺人了。其实我刚才说的你早就想过了是吗？如果你真的不愿意背叛刘邦，又不愿意动手杀我，那就只有最后一条路。什么路？由我自裁。不可。你拿着我的头颅去见刘邦，万万不可。咱们可以最后赌上一把，我钟离莫敢断言，你提着我的头见刘邦之时，就是你韩信人头落地之日。不信？不信，咱们走着瞧。走，钟离兄。
诸王，当年你受胯下之辱都未曾这样犹豫，事已至此，就只有依了钟离将军的心愿了。钟离将军的心愿。楚王，不管是福是祸，都得赶快去陈县，否则就对不起钟离将军的肝胆相照，一片苦心了。臣叩见陛下，谨受韩信来迟。楚王平身。哎，所献何物啊？楚王禁地，不得擅闯。哎呀，韩信呐，韩信，你这一向以忠义传扬天下的韩大将军，怎么能下手杀掉昔日好友呢？陛下，不是来捉拿钟离墨的吗？朕来捉拿钟离墨？哼，你不是说他不在楚国吗？朕怎么会来此地捉拿他呢？朕来这里是狩猎的吗？反吕两位将军前几日已追到我那里。你不是信誓旦旦的说他不在你那儿吗？楚王，你可认识这只鸽吧？王都尉。下令追捕项羽于不已近三月，朕相信你会将钟离墨拿获，并速速押往朝廷。你却非但不拿，反而将其窝藏家中，直至朕借云梦泽游猎到你家门口，你才被迫将其人头献上。韩信，你与项羽死党的交情真是惊天地泣鬼神呢！你眼里还有没有朕？还有没有大汉？还有没有国法？来人！马下！果不出钟离墨所言呢，天下已定，你刘邦就可以诛杀功臣了吧？真是狡兔死，走狗烹，高鸟尽，良弓藏，敌国破，谋臣亡啊！慢着，哼，楚王还有话没有讲完，押他回长安，我们好好谈。众爱卿，免礼。
谢陛下。众爱卿跟随朕戎马征战多年，终于与朕共享天下。我们今天不分君臣，不拘礼数，只为喝酒，只为欢庆。这酒可是秦始皇的交薄酒啊！陛下，臣妾敬陛下一尊。嗯。众爱卿，共饮。今天也能在这皇宫里喝仙汤了，痛快！哎，樊哙，我的左丞相，你怎么穿朝服不戴朝冠？以为你还是赴项羽鸿门宴时给朕驾车的车夫吗？连事冠民金的礼仪都不懂，真是难改你那土狗的恶习，难改草民习性。接什么兜底儿啊？你看看，哎，又接。那咱们都接接试试啊！哎，周伯，哎，要说你也就是个吹鼓手嘛，对，不行，你就是个沿街叫卖的那个丝绸贩子，还有曹参，你也不过是个县衙小吏嘛。哎，就说三哥，姐夫你，不也就是个手举反秦义旗的陈胜，不是说过，王侯将相，宁有种乎？是啊。就是啊，樊哙，在朝廷之上，以后只能叫陛下了。诺，姐夫，陛下，有件事我给他说明白了啊。这个，哎，我这个左丞相啊，我大字不识几个呀，这恐怕当不好。不如还让我这个当大将军痛快。这事你说了算吗？谁当选？那是按军功排的。你别说啊，就我自个儿琢磨的这个，樊哥啊，不是陛下，你在制定礼仪的时候，不还给我编了一个樊哙冠吗？朕定的樊哙冠是给朝中守门的侍卫戴的，你愿意戴吗？那可不行，左丞相不当，这个大将军我还得当吗？招啊，你就该戴王侯冠。陛下，我戴这个，他不是舒坦。这你可这怎么办呢？这个，陛下，我先回去了。哎呀，这明天上朝可怎么办呢？这都烧成这样了。哎呦！如果有张良在，那该多好啊！过去南征北战，他左右不离，迁都长安还是他的主意呢。现在得了天下，可是。他却不进长安了，陛下。张良已经来到长安。哦，那他怎么不进宫赴宴呢？回陛下，张良现在正在山野里修炼气功呢，完全变了个模样，鹤发童年，仙风道骨。那张良年岁和我们都差不多呀。哎，他怎么能变成白毛人呢？难道他真的成仙了？这张良可真是个怪人，不饮交薄酒，青年便好手。有陛下的美酒盛宴，还在那儿练功进食，不是跟自己过不去？平阳侯啊，你这一身都七十多处伤疤了，你呀，还是少进点酒色的好。我看呐，你倒是应该跟张良练一练呐引导术啊。你不用劝我。我劝你又怎么了？劝也白劝。醉酒之中寻享乐，平阳侯方为智者呀。招啊，不算张良，群尼侯陈平也算是朝廷上第一谋臣，有你的夸奖，我曹参还求什么？
七七，来，为众爱卿跳个舞，助助兴。君臣大宴，他不叫我这个皇后去，反而把那个妖妇带在身边。玉儿，请点客沈一姬来。皇后娘娘，奴婢这就去。一姬，我担心莹儿的太子位坐不稳，那年汉军被项羽追杀，兵败彭城，那个没良心的为了轻车快跑，竟把两个孩子推下了车，只顾自己逃命去了。要不是夏侯婴舍命下车把莹儿姐弟俩救回来，我那俩孩子早就命丧荒野了。是啊，直到如今太子还老躲着他的父皇呢。莹儿躲着陛下，就给那妖妇和她生的刘如意腾出了机会。那妖妇整日整夜地缠着陛下，而且刘如意的行为举止越来越像陛下了。我担心久而久之。没那么简单，可你也不能总是坐等啊。那你说我该如何？当年你的坚毅刚强我是亲眼见过的，且不说我们一起陪太上皇做项羽人质时吃的那些苦，就说楚汉两军鸿沟对峙时，你与太上皇面对被项羽烹煮的危难，那种凛然大义，满朝文武谁不赞赏？谁不说你是女中豪杰，开国元勋？那又如何？那个没良心的，还不是整日的往那妖妇那儿跑，而且对刘如意，比对莹儿还亲呢。我担心万一哪天一高兴他把莹儿给废了呢。这是两回事，陛下往七姬那儿跑是为男女之事，立太子位事关江山社稷，莹儿有太上皇撑腰，有满朝文武拥戴，还有你这样一个母后做后盾，他七姬凭的什么？不过是美貌歌舞和一身娇媚，他就是十个绑在一起也威胁不到你的身上。有些忧虑自然难免，但千万别太伤神。我还是不放心，总得讨个虚实吧。这我明白，明白。人世间的事是怎么了？越是功业垂成，这人心越是变化叵测。我大汉能得天下，萧何、张良、韩信是功不可没。哎，韩信呢？他还在牢里呢。哦，怎么还在牢里？韩信是不会反朕的。右丞相，就让他做淮阴侯，留在长安，行吗？陛下圣明。说实话，要说运筹帷幄，决胜千里，朕不如张良；论治理天下、安抚百姓，朕不如丞相你呀。若论指挥百万大军，战必胜、攻必克，朕不如韩信。你们能为朕所用，乃大汉建业、夺取天下之关键。张良执意退隐山林，
求仙休息。如今朕身边就剩下丞相你一人了，丞相啊，你可要多多保重啊。陛下真是一代仁君呐、啊。看来朕要找些空闲去看看韩信才是啊。免礼免礼，快起来吧。淮阴侯最近可好啊？瘦了瘦了，一定是在牢里吃苦了。来人，在。把南越王进贡的龟酒和匈奴单于进贡的貂皮抬进来。诺，陛下，臣岂敢享用贡品。哎，此言差矣。想当年我们一起攻秦伐赵，破齐灭楚，从来都是君臣不二，生死与共，有福同享，有衣同穿，所以才会战无不胜，建立起我大汉江山。今天怎么跟朕生分了？韩信，一个受胯下之辱的市井小民，能成为一个统帅兵马的大将军，都成陛下和萧丞相的知遇之恩，臣没齿难忘。今日陛下又无微不至的关怀，韩信自会铭刻在心。不说这些了，不说这些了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大汉打下江山，你韩信是头号功臣。对于你，朕心里有本账；对于朕，你心里也该有本账。陛下，请。嗯。来，朕为淮阴侯在牢狱之中所受之苦压压惊。臣应该敬陛下才是啊。你敬朕什么？谢陛下不杀之恩。朕从来就没想过要杀你。淮阴侯，你与朕不是一条心呐。陛下已认定信有谋反之意，信有口难辩。好，那朕问你，钟离莫的头是你割的还是他自己割的？是钟离莫自己割的。这是真话。从地图上所见之血的位置来看，朕早已看出他是自刎的。钟离莫为了保你自甘献头，他是条汉子。朕再问你，他将项羽的楚汉地形图交给你的时候，是否劝过你起兵谋反？是。朕在云梦泽打猎，未带一兵一卒，而你有几万兵马，为何不反？信从未有过谋反之心呢。哼，这句话朕只相信一半。韩信呐，韩信，你到底与朕不是一条心呢。陛下，信
句句都是真话。哼，那你为何只献钟离莫之头，而不献项羽之徒？萧丞相，展良兄，哎呀，好雅兴啊！朝廷有这么多的大事要办，你怎么会有闲暇到这里来？毕仙啊，让我给你送些钱物，怕你过得太清苦了。两百一世外之人，这些身外之物用不着。张良兄好清廉呐，记得当年陛下封赏功臣，把齐国的30000户做你的封地，你坚不承受，硬要和陛下相会的赤平刘县作为封地，舍富求贫，高风亮节啊。请。萧丞相，你才是真正的清廉。你看长安城里诸侯府邸，哪家不比你住得气派？连百姓都知道丞相府住的是偏僻简陋。什么府邸公馆，不过是处住人的房子嘛。一家人有处房子住，有份俸禄，可以吃饭，就心满意足了。不说这些了，倒是你老兄啊，说心里话，到现在我也不知道你想何以为安呢？生不求荣华富贵，死不求后人垂挂，一生自由自在，寄情于山水之间。当然再有一幅丞相的字，那就平生足矣。萧何此来还真的带了一幅拙书，快让张良一睹为快。好，来来来。校正愚兄，这字不光异族，而且神形兼备，单看这一点，真如以石击卵，力透千钧。再看这一走之，真是叫马到悬崖，不足则力道不够，难打巅峰，太过则马坠悬崖，粉身碎骨啊。可有人就是不懂，他纵马驰骋，如千军席卷，可待到该勒马时，纵还余威尽露，不懂戛然而止啊。萧丞相说的是？是啊是啊，萧何心忧啊，是让人心忧啊。韩大将军，朕来问你，如果朕要带兵打仗，你说朕能统帅多少兵马？陛下，统帅10万人马足矣。那你呢？信，我韩信当然是多多益善了。哦，如此说来，朕与你是不堪一比喽？不，臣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陛下是统将之帅，信不过是统兵之人，自然不能以数量官。说得好，这句说得好。看起来韩大将军你很清楚寡不敌众的道理，可朕再有能耐，朕的10万兵马也敌不过你的千军万马。陛下喝酒都不安宁。来来来，喝酒，喝酒。
他自被陛下突施兵权，由其治楚，再到今日的淮阴侯，其声威权势，和当年的汉王败将、兵逼项羽比，那已经是天壤之别。如果他能悟得这马到临崖的玄机，把缰绳放得松一些，再把马蹄迈得缓一些，该止步时且止步，对人对事也都应该宽宏恭谦些，也就不至于。韩信，坏事就坏在他的秉性上。丞相对他有知遇之恩，今日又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丞相，你该好好劝劝他呀。正因为这样，才有诸多不便呢。如今能说上话的只有一人。明白了，梁自当尽力。